儿童咳嗽变异性哮喘的诊断标准，它首先就是它是属于一种慢性咳嗽，就是它的咳嗽时间是大于4周，然后它的咳嗽的一个表现就是说，它是一个阵发性的一个干咳，一般是以晚上或者是清晨的时候发作为主。再一个就是说，它用常规的一个治疗效果不好，也就是说我们常规会用一些抗生素，比如说青霉素类或者是大环内酯类、阿奇霉素这类的一些药物，它的效果是不好的。它对支气管扩张剂是有效的，医生可能会说给他吃一个丙卡特罗，或者是吸入这个贝塔二受体激动剂3D胺醇这样的一些药物，它是有效的。当然就是说从它这个肺功能角度来说，它的通气功能是正常的，但是它的激发试验是一个阳性的，也就是说它的PEF 值，也就是说日间的一个变异率也是大于13%。这种情况下的话，同时我们还得除外其他慢性